只要市场不是单边上涨或者下跌，大家呢总会把注意力放在交易员这个神秘的群体上。业内也一直有专业交易员胜率更高的传说。据姐妹研究院数据，去年3季度的震荡行情当中，68%的散户亏损超过了20%，但专业交易员平均收益率高达34%。可以说呢，专业交易者和韭菜的区别就在于是否掌握震荡式的生存法则。那差距到底在哪儿呢？欢迎收看加密姐妹说，我是 Mercy。今天咱们就来说说专业交易员们到底用了什么黑科技。还是这个致命问题，90%的人死于震荡市的真正原因到底是什么呢？其实就藏在那些看似平常，实则步步惊心的操作里面。很多人呢，在震荡市场当中完全摸不清方向，盲目的跟风操作，不能成熟的运用交易策略，就像在波涛汹涌的大海里面，没有指南针的船只，就只能呢被海浪随意摆布。据统计加密货币交易所用户亏损Top 3的操作，单向杠杆开仓、情绪化止损、死扛马丁格尔策略。接下来Mercy 要讲的4件武器，至少呢让你避开震荡行情下的一部分雷区。第一招呢，网格策略，永不停歇的收割机。所有的交易盈利的本质都是低买高卖，而这终极交易奥义最朴实无华的呈现方式呢，就是网格策略。不知道大家小时候有没有玩过打砖块游戏？小球呢上下飞舞，如果小球就是震荡价格的话，每一次上下的撞击就是一次方向的反转，而每次小球在转换方向的时候，网格策略呢就在默默地做着交易。也就是说无论价格上下震荡，网格策略呢都会在设定的区间内自动的低买高卖。比如呢 BTC 是9万刀，你可以设置价格区间85000到95000，网格数量呢20到30个，投入金额Mercy 建议投入金额呢不要超过你本金的40%，安全红线必须提前设好。那么重点来了，在 OKX 创建网格时呢，务必打开 AI 参数优化，它会基于波动率自动的调整密度。同时呢，我建议像最近这种猴市，网格间距要大于日均振幅的1.5倍，否则呢你会被反复打脸。那第二招呢，就是马丁格尔策略，带保险栓的双刃剑。注意接下来这个策略高风险，你必须听完所有的警告再行动，不然虽然理论上马丁格尔可以拥有100%的胜利，但前提是你的本金必须永远用不完。当然啦，这并不现实，所以马丁格尔依旧是一个风险比较高的策略，但有 OKX 风控系统加持，我们可以把它合理微调，让风险可控。在设置中我们务必要给我们的策略上3道安全锁。第一呢，是最大连续追加次数要做设定，比如我一般就是小于等于8次，防止一根 K 线插到底，本来想套利，结果变兜底。第二呢，就是设置好止损线，比如 Mercy 呢就设置的是本金的30%，一边设置一边告诉自己绝对不可以贪婪哦。记住了，马丁格尔的本质呢是资金管理游戏。一个策略大佬曾经告诉我，他的实测结果，带严格止损的马丁组合收益比无脑马丁高276%。第3招，智能套利，市场纠错者。如果说其他策略呢是刀口舔血，那智能套利呢就是开着装甲车运钱，一个字稳。它的核心原理呢就像这个天平。智能套利呢是 OKX 特有的高精度套利导弹，它能捕捉同一代币的定价错配，让你躺着睡觉的时候也可以从中进行套利。本质上是资金费率套利，赚的呢就是市场情绪和市场实际表现的差值。举个例子你左手买入现货的 BTC， 右手做空等值合约，无论价格涨跌，你只赚资金费率的差价。首先呢，我们要进行的是币种选择，尽量要选多数时间正费率的主流币，比如说 BTC 和 ETH， 这些呢都是能够保持长期正费率的好选择。智能套利系统可以说其实是设置最省心的，我们只要选择好标的和投入金额，就可以开始智能运转了。
系统会自动帮我们设定好杠杆倍率和合约的投入金额。理论来说，无论市场价格如何波动，这两个仓位的损益可以相互抵消，从而呢减少价格波动带来的风险。但是要注意哟 ，Mercy 提醒大家，套利也不是零风险。如果碰上历史级别的暴跌，可能也会导致 Delta 失衡。虽然 OKX 的自动对冲系统能降低90%的风险，但还是希望大家依然保持有风险意识。第4招呢，囤币宝，动态平衡大师。当市场像星系运转一样轮动的时候，你就需要这个终极武器。它能用电场调度级的算法，让你的持币组合永远站在风口。毕竟都2025年了 ，DeepSeek 都霸占春节档了，还不让 AI 帮你调仓做资产平衡，是不是有点 out 了？其实原理呢特别简单，当你设置好持仓比例之后，某一个币暴涨导致超配，系统呢就自动卖出部分，买入低配币，努力的实现高抛低吸。点击智能分配，还能让系统结合历史数据，给一个最佳的分配比例。最佳的选择呢是选5到8个相关性低的龙头币，比如说 BTC 加 ETH 加 SOL 加 Doge， 轻易呢不要加一些寿命不长的命币进池子，不然回撤的可能性可能就会大大增加。说到这儿，选择比例平衡还是定时平衡呢？大家先记住这个公式实际收益等于波动幅度乘以调频次数减去手续费乘以交易次数。有人说呢，震荡行情用比例模式，单边行情就用定时模式。我觉得有道理。具体的优点呢，我也给大家做了一下总结。同时呢 ，Mercy 这边还建议可以配置一些 USDC 作为缓冲池，其实占总资金的10%到20%就可以了。如果遇上极端行情，可能会有效果，至少可以降低15%的回撤。那终极懒人方案策略跟单。如果上面这些让你头大，直接上 OKX 选策略跟单。但是呢，千万不要当甩手掌柜，记住 Mercy 的4步筛选法，是不是一下就花眼啦？不知道选哪个？那 Mercy 呢是这么选的：首先呢，挑主流币种，比如说比特币。第一，先看7日的最大回撤，选0到20这个范围是我能接受的。点进去看第2点，就是盈亏比，低于1.5的呢，我就会直接 pass。第3呢，当然就是分润比例啦，高于10%的话，可能这个策略真的非常优秀 ，Mercy 才会选择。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像点外卖一样使用策略交易，交一点跑腿费，就可以让自己的资金不再偷懒啦。如果不喜欢分润的策略带单呢，其实包括网格、现货马丁格尔等等策略，目前也都有 AI 通过历史回测数据所建立的 AI 策略。AI 的羊毛不薅白不薅，不过风险呢还是要自己承担哦。那终极大招策略组合拳，不把鸡蛋放在一个篮子里的道理大家都懂。其实真正的高手都是策略杂交，这是我那个超级策略高手朋友告诉我的，一般人我不告诉他。基础层呢，就是用40%的资金做智能套利，稳如老狗；进攻层呢，用30%的资金玩网格加马丁，波动越大，收益越高。卫星层20%跟单 Top 3选手，借脑获取收益。现金层呢，10%的 USDT 随时补仓，保证自己永远有子弹。不知道你们记不记得住？反正我呢已经准备杂交一下了。最后Mercy 说3个死亡禁忌：第一，用马丁策略玩命币等于自杀；第2，开网格不设止损等于慢性自杀；第3呢，玩套利不看资金费率正负等于倒贴钱打工。说到这儿就不得不提到我们 OKX 最新上线的抄底止盈策略了。它是震荡或者慢牛行情的一款套利工具。这个策略呢，就像是双币银的一个升级版。用户设定目标抄底价位和止盈价位后，策略会自动投入双币理财低买或高卖产品，并且全程赚取年化收益。我们以 BTC 对 USDT 交易对为例，假如当前的比特币是83000美金，我们可以分别对
为$77,000的抄底价和$91,000的止盈价。那这2个点位呢，可以参考一定时期的支撑和阻力位。当价格跌到$77,000，这个策略就会自动用 USDT 抄底低买比特币。买入之后，如果价格来到$91,000的止盈点，策略就会自动以$91,000的价格高卖 BTC。整个策略默认自动续投，帮助用户在震荡市中循环套利。如果低买和高卖条件没有触发，用户也会在过程当中赚取到对应的年化收益。好啦，今天呢，我们的干货已经全部给大家说完啦。学会了这份震荡行情的生存指南，将大大提升你在震荡行情当中的生存能力。也许成绩好的呢，还会沉迷震荡，乐不思蜀。当然啦，视频的最后 Marcia 还是要提醒大家，加密市场投资风险巨大，本视频呢仅做科普使用，不构成任何的投资建议。如果喜欢这期视频的话，请点赞、转发、订阅我们的加密姐妹说频道。加密从未如此简单，我们下期再见。